树叶签重的有三支哦，要卜新娘啊忍唔起。现在有新3月日咯，包领的生哦，无言比啊！头家五娘的等的三兄哦，甘愿为路啊来操啊听伊。婚姻虽然会成正哦，一心欢喜哦，一心惊。二期关公的有老爸哦，要问先祖啊，做成啊你。你若欠有200世哦，明年一定大赚钱啊！三支田的飞落网哦，一稳在你啊有卡空伊。先做大情来改下哦，议员当选有希望啊！当选有希望咯。